遇到农村的大学生设计出这种长柄镰刀，只需要站着就能割玉米油菜，大大提高了干活效率。而且它是加厚的锰钢刀头，平时路边的杂树杂草也可以轻松除掉。喜欢的朋友快来下单吧！就这一款哈，加长手柄，而且呢，镰刀头是高锰钢淬火锻打这个大镰刀哈。咱们要刷到有用得到的哈，赶紧拼拼手速吧。主要是它这是割砍两用的哈。咱们家的田地里面种个农作物，你用它割草、割麦子、割稻谷、割玉米啥的哈，一割一个准，省时又省力的。而且像这种加长手柄的哈，咱们呀割麦子啥的都不需要弯腰了哈，站着就轻轻松松的把活给干完了呢。而且它还可以砍树枝啊，砍柴呀、砍树、砍竹子哈，都是可以的呢。咱们园林修剪啥的哈，挂个大树枝啥的哈，这个都是哈可锋利了呢。给你看一下人家这个刀口哈，特别锋利的哈。它这个刀口哈，你不管是砍柴、砍树枝啥的，不崩刃呀、不卷刃的。而且你看它这个给它做的是特别厚实的哈，它不是那种薄溜削的，老耐用了呢。不仅做的是这种加长的，而且是这种可粗的这种不锈钢的一个材质哈，更加的一个坚固耐用，橡胶防滑多，很多的一个防滑纹路的。像咱平时割麦子的时候哈，有的时候手心出汗哈，它这个握着哈都是不会打滑的，不会甩得出去的。然后你再看它这个细节嘛，它是这种内嵌式的一个刀头的哈，所以它这个不是那种焊接的，容易断呀，容易弯哈。它这个的话哈，随便你怎么哈挥的再用力哈，刀头都不容易掉了呢。咱们有需了，赶紧要拼拼手速啦！阿姨们买镰刀了，一把好用的镰刀。我们这个镰刀1.6米、1.4米、1.2米的，规格齐全，尺寸齐全。锰钢的刀头，底部焊接的是一根长长的一个钢管手柄，不会脱落，不会掉落。看一下效果怎么样？砍木头、砍竹子，那是轻轻松松。喜欢的同款就在咱们左下角。10几块钱起呀，可以割草、割玉米、砍木头、砍割两用的大镰刀哈。你带过来看一下它的刀头哈，是采用这个锰钢高温淬火锻造而成的，所以非常精致、坚固又耐用。还是这种双开刃设计的哈，所以非常锋利的。你们平时下地里哈，用它割个玉米、割个小麦、割个稻谷、割个杂草哈，真的是1秒就割断的。就算你们用它来砍木头、砍竹子哈，也是非常好用又锋利的。然后你们过来看一下它的刀头的厚度哈，是给你们做了2.33毫米一个厚度，所以你拿回家哈，非常坚固耐用的。它这个刀头哈，还是这种内镶嵌进去的，所以哈，你用多大力气哈，去割草啊、砍木头啊，都不用担心它会掉头的。然后它整个杆子哈，给你们做这种加长加粗的不锈钢钢管哈，你们听一下这个声音吧，嘎嘎响，非常厚实、结实、精致、坚固又耐用哈。然后它这个把手也是给你们做这种 PVC 的包胶材质，拿起来就特别顺手了哈。而且上面是有这个防滑纹路的，所以就算你们手上有这个水有汗的话，用起来也不用担心它会打滑的。像这种高品质的产品大镰刀就真的非常实用哈。平时你们下地里就可以用它割个玉米、割个小麦、割个稻谷、割个杂草，或者哈可以用它砍个木头、砍个竹子、砍个甘蔗哈，都是非常合适的。主要就是今天这个价格太便宜了哈，一把才10几块钱起，给你们包邮到家。我刷到视频姐妹就赶紧点击小黄车捡漏。你瞧，这是专家都想不到的发明，就这个长柄镰刀，站着就能割草割玉米，再也不会腰酸背痛了。平时够不到的杂树野草可以一起清理干净。它是加厚的锰钢刀头，后面镶嵌一根钢管手柄，用多久都不会掉头卷刃。家里有了它，干活方便多了。你敢相信吗？农村小伙发明的这个长柄镰刀，用上它收割农作物，再也不会腰酸背痛。而且就连平时够不到的杂树杂草也一并清理干净。它是加厚的锰钢刀头，不会崩口卷刃，有了它干活轻松多了。我也是看到邻居家在用这东西除草，立马也买了一个。万万没想到除草效果这么好，不仅不用弯腰，只需要站着就能收割农作物。锰钢加厚的刀头后面镶嵌一根钢管手柄，用多久都不会掉头卷刃，真是既省时又省力。这么好用的一个长柄镰刀，快来购买吧！